大家好，今天咱们的 RAF 的水电空调已经全部通过检查，这样我带大家再参观一下，因为结构啊，水电空调这个是这个房子一个核心，它最重要的部分就是这个阶段的检查，因为它的功能性啊，甚至将来这个它的稳定性啊，甚至将来以后的维护成本都与这个阶段是息息相关的。我呢想到哪儿，我给大家介绍到哪儿。关于结构呢，其实我觉得能说的不是很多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作为建商来说，可以说就是照图施工，图纸怎么画，我们怎么来做。那么作为业主呢，咱们又不可能把所有的图纸全部读明白，然后把所有的这个 detail 咱们全部都掌握，但是不能要求每个人都了解这么专业性的东西。那么如果是比方说是业主的话，如果在我们装修房子呀、建造房子的过程中，如果我想要去了解监工啊，或者看一看这个我的这个房子大概的做得好不好啊，我应该看哪儿呢？我总结了那么几个地方，比如说咱们这个剪力墙，剪力墙呢就是剪刀的剪啊，是这个木结构中几乎是我觉得最重要的一个部分，关系到这个结构的稳定性，还有它的受力的这个情况。比如说在地震中，它的稳固性其实是最重要的是剪力墙，因为木头呢只是一个支撑的作用，而剪力墙呢决定了它是否左右前后这样来移动。剪力墙的钉子的密度是一个很重要的部分，在咱们做 inspection 的过程中，这一点是要单独拿出来做检查的。比如像我现在在的这个 Fullerton 这个 city， 它要求你做一个 deputy 的检查，就是第三方的检查，然后第三方的 inspector 会给你一个 report， 然后你把这个 report 交给 city 的 inspector， 然后他看到那个之后呢，才会给你通过。当然每个 city 又不一样，不管是哪一项，每个 city 它都有具体的要求，你都要去自己相应的 city 问好这些步骤他们的具体要求。比如说剪力墙上的钉子的密度要求不能超过2寸，那么大家可以看一下。我还想到一点呢，就是1层和2层之间的这个 plywood， 1层和2层之间的 joist 就是树的这个板，上边就是 plywood。